聚能水晶有序运行，黑暗末世不日降临。我等不及看这些愚蠢的人类鬼混沌了。主人，不好了！如实情况。凤鸣道被打败了。你说什么？这不是凌驾摸摸之力给了那个小娃儿，他就变成了摸摸侠。摸摸侠。摸摸继承，非比寻常，草率责任，愚昧至极。要在他成为威胁前，尽快除掉。出货神力，必难自赎。夺取精灵，视为颜策。不错，云良。主人。射虎精灵还很虚弱，寻找机会，将他悄悄带回来。请您等我的好消息。简单点说，火元玉木威力会得到增强，因为木元中蕴含是以火能量因子产生的条件呢，所以应对木元招数时一定用烈焰。大人，摸摸之力可不简单，好好学习元素循环才能在战斗中取得胜利呢。知道知道了，打败混沌王嘛，我这么天资聪颖一定没问题。木马又在侵蚀我的摸摸之力了，我去恢复一下。放心去吧，我会好好学的。木元引火元，火元敌金元。哎呀，绕来绕去真头疼。嗯？哎呦，小白兔。哎。啊！小可爱，要不要来点胡萝卜呀？哦，好疼呢！啊，混沌王，糟了，来不及防御了。这是梦？大人，哦，耶！快成长吧，我不敢相信。孔大人小笨蛋，原谅进来好简单。护精灵，跟我走吧。干什么？干什么要抢我的羊肉串？啊，原来是做梦啊！上个厕所去。喂，小兔兔啊，小兔兔，你的家在哪里呀？哦，你忘记了呀？没事没事，我带你去找一找哈。走你！想打囡囡的主意，糟得很呢。你掰笼子的声音太吵了，我就等你表演呢。你真不可爱，元良生气了。哼，胡萝卜火箭筒，给他点厉害尝尝。哼，让你走还不走，该不会看上我了吧？气死我了，冻热脱兔。飞得这么慢，根本打不中我。哼。是吗？啊！我的心肝脾肺肾的，这导弹穷追不舍，真厚脸皮！等，别睡了，干活了！等，快出来！敌人打上门了！哇！元良上门做客了，快来迎接我呀！冻热脱兔！能，小哥哥，别跑啊，我们一起玩啊！真是个疯妹子，能能怎么还没睡醒啊？烟花秀开始了！别来了，我不爱吃胡萝卜。
侠大人，你不是历代摸摸侠的意识都能在摸摸之力中得到延续，所以别那么难过了。嗯，对不起，我没有守护好封印。混沌王逃脱，拿宇宙万物轮回，并不怪你。孔大人能力和品质兼备，你并没有选错。我很迷茫，不知何去何从。按照心中的信念之路前进吧。信念前进。诺诺大人变身摸摸侠，狼水木火火金，唤醒正义，守护家园，我是摸摸侠。小白兔，摸摸侠这就送你回家吃胡萝卜。哼，什么摸摸侠，不就是小孩带两片树叶吗？凉凉见多了，暴露年纪了吧，还敢装萌妹子。你说什么，真的太不可爱了。胡萝卜火箭等着脱兔，大人仔细观察他的五行特性。哎呀，不就是个胡萝卜吗，我一招就能打飞。元素之力巨浪，哎，呵呵，小菜一碟。哎，这怎么搞的？快躲开！哎呦！切，没打着，真没劲。哎，摸摸之力咋不好使了？因为水源最爱敌火源。然后呢？然后不埋下毒吗？难道你别睡啊？怎么了，小哥哥？准备 say goodbye 了吗？给我上！天地万物，元素轮回，生生不息。你是谁？我是风雨混沌王的初代摸摸侠。前辈，这敌人我应付不了，怎么办？天地规律，多胜少，固水克火，金胜金，固火克金，刚胜柔，固金克木，砖胜散，固木克土，石胜虚，固土克水，五行元素要从心领会。我明白了。真正的火箭速度！敌人打脸！快用守护绿叶！真的可爱，凉凉回来了！哇，可比刚才那个小姐姐萌多了！被混沌王控制可真讨厌，恢复原样才能元气满满呀！你别看他刚才凶巴巴的，其实元良可是十二御守中的开心果呢。元良，帮我用御守形态阻止混沌王吧。元良明白了，看我的！御守元良 get。大人，封印法阵在守望峰顶。事不宜迟，咱们这就出发。得找个。帮你对付雾霾的装备。你们的 PM2.5 可比混沌王还要命啊。
漂亮的院子变废墟了，我的心肝脾肺肾呐、啊！